紧盯国际市场的变化，当然要留意到油价了，因为看到国际油价稍微见到回档。虽然上个礼拜 OPEC 和俄罗斯等产油国决议要再延长减产协议，但是美国那边完全没有在管 OPEC 的游戏规则，产量是再加码，因而暂时打压了油价的多头气势。而虽然这个礼拜国际油价回跌的幅度并不大，连带让国内下周汽柴油的价格也只有小涨一到两角，但是对不少开车族的朋友或者是问讲大哥来说，相信也是不无小补。其中就来观察一下，其实看到就是美国当周的原油产量，尤其是看到在 OPEC 决定要延长减产协议过后，他们是大量的开采，让他们油价已经连续七周呈现上扬了。尤其是在上周呢，他们竟然又增加了2.5万桶，让他们的每日产量直接突破了970万桶之多。这个数字呢，是创下今年1月以来的新高表现，所以在这里呢，看到美国不断的增产，也因此压抑了油价的涨势，也让国内的下周的油价预测呢，像是汽油的部分渴望能够下降0.1元，而在柴油的部分渴望能够下降2角左右，这是目前看到了小确幸。不过其实未来连这1到2角的小确幸，有可能也会很难遇到吗？因为现在有不少的外资机构都铁口直断，明年的国际油价将会持续攀升，为什么呢？先带你来看到像是外资瑞士信贷，他们就提到了这回的 OPEC 减产协议将会直接延续到明年底，所以呢，持续减产的原因之后呢，就会带动了他们的库存进一步的回归到常态，所以因此他们调升了明年油价的预估值，像是布兰特原油，他们原本预估明年的会均值会达到$53左右，他们现在直接调升到$60大关。另外像是西德州原油部分，他们先前也预估大概会来到了$50.5，现在也直接上调到$56之多。另外除了瑞士信贷之外呢，也来看看高盛的看法了。高盛就表示说，现在看到了受惠到 OPEC 的减产协议，所以预估明年的油价也将会呈现上扬，就是因为他们的减产，所以到成了新产能有可能会出现中断，再加上需求他们也认为说会超乎市场上的预期，所以因为他们减产也会让库存出现大幅度的减少。但是其实他们有提到了明年的油价有可能会先涨后跌，为什么呢？到了后年会有一些下滑的风险，因为呢，就是看到了减产之后带动了油价走扬，所以油价走扬大家可能就会心痒痒，想要积极的增产，所以增产之后有可能会造成供过于求，导致油价在后年又再度呈现回跌的情况了，这是在油价的最新表现。但油价有减产的利多支撑走势，其他的原物料族群像是黄金可就没有这么幸运了，因为可以观察到昨天黄金跟白银都惨遭抛售，尤其是金价还跌破每盎司$1,250的关卡，创下4个月来的新低点。而市场资金似乎都转战到比特币身上，因为昨天晚上看到美国的盘中它还突破了$19,700，再度刷下新高，虽然随后又回到了$16,000附近，但是可以显见市场到底有多热。而台湾虽然没有比特币的交易所，但是可以透过网络平台或者是在便利商店 ATM 转账，也都能够参与投资。我是来自温州永嘉的一个小的比特币玩家，我姓刘。哎，咱们现场统计一下，咱们有挖矿的比特币吗？大伙齐聚一堂，分享自己的投资数。随着比特币价格狂飙，温州炒房团这回不炒房，转炒比特币。根据中国财经媒体报道，今年9月数字货币监管政策出炉后，温州炒房团就将数位货币资产转移到海外平台。比特币现金、比特币黄金，甚至刚出炉不久的比特币钻石、比特币分叉币，都是温州炒房团锁定的标的。分叉出来的价格还偏低的时候，就先抢进这个市场，然后等他就是这个其他投资人对这个分叉币有信心之后，它价格的涨幅可能会比较大。在美国，越来越多投资人进场，让原本持有比特币者更加惜售，甚至有囤积客现身，他们推迟消费囤积比特币，希望在未来获得更大购买力。一颗比特币可以分割成，就是它后面还有可以分割成8个位数，然后最小单位叫做聪，纪念那个比特币的创办人，叫他的本名叫中本聪，可以去全家的那个便利商店的他那个 Farmipo 去购买比特币。
特币，那它有一定的金额限制， ATM 的这个汇款给我们的话，我们收到钱的话就会帮你购买。在台湾也能轻松购买比特币，只要透过便利商店或 ATM 转账，再到交易平台输入序号，比特币立刻进入虚拟钱包。有一个这样子一个线上的虚拟的钱包，然后帮你把这个钱币比特币然后放在我们的钱包里面。现在钱包的服务的话，其实它还是算是有一点时间差。如果说之后推出交易所来讲的话，就是交易所你可以直接把比特币跟别人来做交易。比特币交易平台也提醒投资人要注意比特币各类分叉货币的实用性与背后操作团队，毕竟虚拟货币暴涨暴跌仍旧充满许多风险。谢谢翁婉婷、乔大龙台北报道。